台语文千万字，大刚要跟大家做伙来拜一日。今仔日要跟大家小解一日，咱做伙来看到，这日就是虎，这个虎就七个意思，七啊就人讲是虎啊。另外虎，也会当讲是经过加工制作的食品，有的是腌做一条一条，啊那有的是规个变做幼虎，像咱讲鱼虎、肉虎。另外这里虎，也会当做动词，形容变做虎的这个动作，像讲虎鱼虎、虎肉虎，带大家做伙来小解两个词。头一个虎啊，意思就是七啊，一般是咧讲 MB 七啊，用来七 MB 写唔对的格式。即嘛唔闹 MB 七啊，冇专门七圆珠笔的七啊。第二个词肉虎，就是甲肉加工了后，经做一条一条，或者是幼虎的加工品。冇人加一条一条的叫做肉虎，啊那幼虎的叫做肉酥。咱用一句话来记咧，甲这两个词甲做伙。譬如讲，人客打电话来订肉虎，要煮焖200箱，结果工作人员写一个箱紧，写做2000箱，买手赶紧用虎啊甲订单改过来。今仔日小解这一日虎，提供予大家参考。